唱歌的船，嘿，把星星都吵醒，月光晒了很凉快，就是这样会一起来第一次告白。尬的我看，爱装得很哲学的你其实很可爱。你说我在明天，我在期待，不如活得今天很自在。我说我懂了，会不会太快？未来第一天要展开。第一天我存在，第一次呼吸畅快，像在地上的脚踝，因为你而我真实感。天哪，现在物价太离谱了，一点面包60多。天啊，这么贵！那你买了吗？我没买，我只是拿下给你们看看，顺便翻个跟头。嚯，他真不嫌麻烦，还翻个跟头。别说面包了，现在粥都快喝不起了，一碗白粥要12.8块，米都快比金价贵了。哎，你们没发现现在文具也特别贵了吗？都没有3块钱以下的笔了，而且店里还不明码标价，我现在都不敢进文具店。是，服装店我也不敢进了，尤其是那种装修特别精致，店里还没有几件衣服的，我看见都绕道走。现在游戏氪金都很贵，看这身衣服4、5千啊，游戏币吗？是 RMB。哇哦，好老大哎！这游戏充1万块钱只能算首充啊，你这么有钱？对游戏这么舍得？没有，这是打死的那种充。那我就放心了，我以为他工资那么高。他们现在各种会员收费也很不合理，充了 VIP 以后想看更高清的得充 SVIP， 充了 SVIP 以后有些店还要单片付费，甚至它的有效期只有1天。太对了，你操作完了是吧 ？SVIP 你是最高会员了。哎不行，你想看电视怎么着？重新让你充，白充啊！你说说，投屏也是，还有那个体育频道都要单开一个会员，而且不能多设备同时登录，不然会被挤掉的。就光涨物价，工资一点不涨。哎，昨天我和小马去吃火锅，一结账人均200多。对，光锅底就88，而且点个简单的甜品要40多，谁敢点？谁敢点？而且那凉的辣的一起吃，我他现在肚子还不舒服。不难受吗？我都没感觉，我平时都跟酸奶片一样嚼这个姜州乳酸菌素片。我也给你们点儿。谢谢，怪不得你吃辣的喝冰的啥事都没有。但我想说的是，你还没 A 我钱。哎呀，我还能不记得？这不刚要转给你？谢谢。那个上周和拼奶茶的22也一起转一下吧。哦，还有上个月下雨天和我一起拼车的31。哎，我就是贵人多忘事儿，我还能不给啊？哼，现在不欠啥了吧？啊！叽里咕噜叽里咕噜，小马坏话。看我跟相公抢到了2个大布布。天哪，这个真的很难抢，一个都涨到大几百了。啊，这么贵？你男朋友应该也不是故意的，他应该也不知道这个东西，他有这份心就已经很好了。我本是牛马，今晚来加班，吹吹地球板，试试又能怎？如何？又怎？如何？又怎？愉快的早晨，长大真自由，我现在每天早上都喝冰可乐，没人管我。真正的大人都喝奶是。是，而且现在自己赚的工资自己就能分配。小时候的奢侈品说买就买，小时候谁要是能同时拥有这俩，应该是这个，等不成北京孩子了。因为爷们要脸。长大就是很爽了。小时候我父母不让我养宠物，但现在我已经是个2胎宝妈了。看看我家宝宝，这是水华，这是听话。哎呀，好可爱呀！看我的宝宝们，老大、老二、老三、老四、老5。哇，好随意的名字，你还给他们穿衣服、穿小鞋。对呀，我现在买东西再也不用考虑有没有用了，只要我高兴就好。我小时候没有话语权，我爸妈老把我东西随便给别人，所以我长大以后，我就用我的第一笔工资给自己买个礼物。啊，真好！你放心吧，现在长大了，以前那种事儿不会再发生了。小时候父母总以小孩长个快为借口，把哥哥姐姐衣服给我穿，现在长大了也不知道个长哪。站起来，大家看看，我一直是站着的。小矮子。笑话别人的，你连驾照都没有，我已经是个会自驾游的成熟大人了。我还和小冯、小丽、瑞瑶约了周末去爬山呢，就不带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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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因为你们没有准备专业的户外装备，我们为爬山准备了迪卡侬 MH500冲锋衣和防晒衣，千元内超好穿专业冲锋衣，超强防水排热，修身版型，轻盈好活动。哎，你买完一起来呗。好，你们周末生活真丰富。现在双休真的就是双休，我就爱躺在家一整天什么都不干。太对了，而且不想打扫卫生就不打扫，上班不想上就不干。我已经是个成年人了。出了。出了。韩信，
这要是小时候我肯定吓死了。但现在我长大了，我刚才真想帮小轩说2句来着，但走太快。咱们今天要不上班能咋？老板能把咱们咋啊？小葛来了，给小轩带走了。要不我们去找他吧？走。这边，我去吧。叫你们呢，快点！叫你们呢！真够。跟大家一起吃饭就是我每天最快乐的时候。对，我就是那种特别容易幸福的人，吃饭能有聚嘴，我就特高兴。我也是，而且还有这么多好吃的，就喜欢这种低成本的幸福。我每次饭还没做完的时候，看到你们还在做，我就松口气。我每次饭做的烂到不行，我就看见小轩的，我也松口气。我也是，真的。原来是这个意思啊！我还以为我饭做的好呢。你刚刚真的很烂，什么意思？但是你提供的情绪价值是无价的，但是无价，你懂的呀。我5一的时候不是准备出去玩吗？我就一直怕出去玩的时候来生理期，结果提前了。去玩的时候刚好结束。姐，我副作用，这是我假期准备玩的游戏卡带，刚买完就绝版了，无形中就工资了。哇，那确实是，哎呦，挺值得高兴。我喜欢永远满电的手机。下班了，满电的电动车也让我高兴。我发现自己运动就很难坚持，但如果有人一起就很高兴。对，为了运动穿紧身裤有安全感，我还特意准备了胶内，一片式剪裁，怎么动都无痕，分臀型的屁屁兜，不卡不夹，7A 级抑菌抵裆，舒适还透气。下次咱们都去。走啊！我还是觉得躺着更舒服，怎么不躺着吃饭呀？哈，真爽！今天安排事都忙完了，下班要不要去吃烤肉啊？可是好吃那家现在排肯定来不及。烤肉我已经排了呢。现在下班机能过去刚刚好。下班铃响了。原谅我浑身湿透，却还是不懂。我知道我我7个月前一直忘改，我早放下了。哎呀，没啥的，人都无法直视恋爱时的自己。对，一想到我曾经那么爱过一个人，我都觉得恶心。看我以前分手求复合的小作文啊，和平分手，祝福彼此，然后就开始破防，指责对方，然后最后就是深夜卑微求和。然后呢？你们和好了吗？没有啊，他对我说：“马胜男，你那么骄傲的一个人，怎么会为我卑微到尘埃里？”太土了吧？那你当时应该回他说：“你以为你拒绝的是谁的爱？是一个天神的爱。”书房的时候就说了。啊！我和前任分手的时候，还在 QQ 上就跟他合唱了《体面》。是这首吗？关了！我以前失恋的时候还边洗澡边放。要不你开始吧，我上来了。我咬紧牙关，能令我发出这句话，让我嚎啕大哭。觉得这词写的真好。是浑身湿透那次吗？我朋友也挺疼痛文学的，他之前分手的时候坐在地上问我：“于多少？你说忘掉一个人要多久？”挺久啊！我更疼痛。我大学的时候有点钱全给他花了，后来分手清醒了，把钱要回做项目。人就该好好爱自己。做完项目再用优菲斯甲环酸精华巩固效果，脆弱修护期，预防反黑，温和提亮，才花自己身上才值得。而且你高傲在哪里了？不是一直很卑微吗？对啊，这就是这段恋爱的恶心之处啊！我说我自己啊，我现在也没办法听我对象刚跟我在一块儿语音。宝宝，我醒了。哎刘，我最近朋友圈还被你刷屏了，心情不错呢。还行吧，刚分手。那你现在肯定走出来了吧？当然，这才是没走出来的表现，都是发给前任看的。你们谁借我个手机？我给他打个电话，他把我拉黑了。没事没事。你别碰我，他不让我跟别的人接触。